刚刚的车站呢？哎，112了，9月16号，活动站，活动站。拜。0.01分，我发现是6764。那个苏宁巴士将沿线到宜安的蓝皮文博号。啊，一起来呢，我家。我接蓝皮文博号。11:02。五节蓝皮文化在那个什么活动那刚十里了，3107股哦，义勇和西谷，1:04交易时，然后就要进入三条引隧道，来等三条。好，我们我腿上现在是这个蓝皮，就是著名的蓝皮温波便当。哎，三条引隧道，我们3109火车站哦，大家注意，这就是著名的蓝皮温波便当。我等下再来开路，先拍这一段引隧道。11:04，9月16号。Yes。